2009年8月2日，日本男星鸭尾学在六本木森的公寓里，与一名30多岁来自银座的女服务员一同吸食 MDMA， 致使此女死亡。MDMA 又称迷魂药、系合成麻药，是为交合而服用的兴奋剂。鸭尾学与该名女服务员服用 MDMA 后，女子突然痛苦不堪。鸭尾学如果及时送女子就医，不至于酿成悲剧。但他害怕引来医院和警察的盘问，于是丢下女子独自离开。该女子最终在这所公寓里呼出了最后一口气。媒体曝光了这起毒品案，鸭尾学成为众矢之的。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外界和警署都对明星吸毒格外关注，态度也更谨慎。鸭尾学事件发生后不到24小时，即8月3日凌晨，警察又查获高香佑一携带毒品。日本警方事后给出的说明是，8月3日凌晨，高香在涉谷区的道玄坂附近被警方抓住。他顽固地拒绝警方的查问，随后警方给酒警打了电话。酒井法子在赶往警局途中一直为丈夫辩护，但是后来警察在高香的内裤里搜出了毒品。警察拿出搜到的物品，责问高香是什么，以及为何反抗警察的检查。高香说是壮阳药，自己拒绝检查是因为觉得丢人，并示意酒井法子为其证实。酒井法子赶到现场的时候，身着一件咖啡色的 T 恤，还戴了墨镜。她当时极为尴尬，顾左右而言他，但依然勉强替丈夫说话。她这个人比较敏感羞怯，所以不愿意接受检查等等说辞。事后警官表示，幸亏当时酒井法子并没有承认那是壮阳药，否则他就有做伪证的嫌疑。酒井法子还曾试图和警察谈笑缓和气氛，但没能拦阻警察带走丈夫高香佑一。那一刻，酒井法子大喊大叫：“你怎么能让我受这样的侮辱？”他歇斯底里的样子与一贯清纯教主的形象判若两人。其实事情差点就这么过去了，毕竟警察拦下高香的地方是人流密集的涉谷，没有确定的证据是不能随便进行搜查的。但因为高香的行动非常可疑，所以警察才抓住不放。但也有反驳这一论点的，要找出吸毒者的毒品藏匿处是有相当难度的，况且高香在这方面是有多年经验的老手。警察能当场从高香的内裤里搜出兴奋剂，可见事先就掌握了确凿的情报，否则是不敢随便查问的。警察搜出物品后，随即逮捕了高香，但是警方没有证据指向酒井法子是否涉毒，也就无权同时逮捕他。警察曾要求法子一同回警局调查，不过他当时以要委托人照看小孩为由拒绝，一走了之。8月4日，酒井法子的婆婆向赤坂署提交寻人搜索书。法子本人的手机信号最后显示的地方是4日傍晚山梨县深岩山附近。8月6日，警方公布在酒井家中搜出兴奋剂药物，从吸食器具中验出他的 DNA。被捕的丈夫高香也公认了妻子有使用兴奋剂的事实。8月7日，日本警视厅正式发出了对酒井法子的逮捕令。在听取了律师的建议后，酒井法子于第二天晚间6点55分到东京文京区副坂署附近的警视厅自首。收到消息的媒体蜂拥而至，均等候在警视厅门外。酒井法子乘坐的银色警车进入涩谷警视厅时，闪光灯四起，把警视厅外面照得犹如白昼。尽管驾驶座和副驾驶座遮挡了车内大部分空间，但记者还是拍到了坐在后方的酒井法子。他深埋着头，头发几乎挡住了整张脸，除了看见短发染着黄色，发质枯黄，表情完全被掩藏起来了。他身着肃穆的黑色衣服，给人感觉他在深深忏悔。警视厅方面称，酒井本人对藏毒一事供认不讳。东京警视厅以涉嫌违反兴奋剂取缔法的罪名逮捕酒井法子。被逮捕的酒井在副坂署接受简单询问后，于晚间8点30分被移送到涉谷署。审讯过程中，酒井法子说肚子饿，警方叫了大碗烧猪排盖饭。酒井法子以一般的速度大口地吃着，中间停下来了一回，随后控制不住大声哭了出来。警察安抚了酒井的情绪，请他平静下来。收拾好了心情，抬头面对警察的询问。酒井法子并不需要警察的逼问或诱导，他似乎早有准备。
冷静又语带哭腔地向警方坦白，从2008年夏天开始，她在丈夫高香佑一的教唆下开始吸毒，至今已有1年的毒龄。调查人员称酒井法子很配合，表现出深刻反省的态度。酒井法子丈夫高香佑一供述，是自己教唆妻子吸毒，这种说法与酒井的供词恰巧吻合。酒井法子投案后，其所在的经纪公司召开了记者见面会。发布会在社长香泽正久与记者例行寒暄后，便进入正题，改由其他负责人照稿宣读声明，表示希望酒井法子坦诚地说出来。此外，该声明还对酒井法子投案的行为表示了认同。酒井能及时投案，可以说是及时终止了更恶劣的犯罪行为，避免了更大的错误。酒井及时终止了错误的逃亡行为是明智的。8月10日上午9时，涉嫌违反兴奋剂取缔法的酒井法子，在暴风雨下被送往东京地方检察院接受调查。下午送往东京地方法院接受审问。受法子涉毒案的影响，那阵子有大批游客到访湾岸警署，令警署变成旅游景点，而法子的代表律师神之真一也成为了追访的对象。出现了律师在街上奔跑逃避记者的狼狈场面。